主心所来关心咱国内医疗的社会新闻。台湾上大的气候医师的联名讲有去请乌牌，就是无牌这个医师来诈领健保费。去年3月，伫这个高雄凤山的诊所，互人检举，讲有国外倒来无牌医师替患者伫治疗，后来展开追查，这个案件是愈假愈大。其中一个人，佫是营运长的查某囝，前后个月讲有请13个乌牌，也就是无牌医生，敢若是诈领健保费，上无讲有4000万。这个案件被压了后呢，凤山诊所早起有打出这个休诊的公告，后来联名嘛发出这个声明，表示讲，因为法令上的顾虑，为去年开始就无要做这款海外医师的实习训练，会全力配合司法的调查。那卫生局嘛表示讲，伫108年、112年，拢针对于这个联名气候医师的诊所，以及违反医师法的事情，分别罚3万加10万块。体育诊所会知准备好势，等甲患者看喙齿。不过报告1点钟，所形容我今仔日休困的白下，因为 ABC 体育医师联名防假了，请恰卡先生诈领健保费。担心也没办法，我还是要矫正，我矫正还在做。在这边看多久啊？好几年了。听到这个讯息会觉得有点惊讶吗？有一点吧。患者听到这个消息，唔敢相信，甚至有人对医术是起焦急。台湾上大 ABC 体育医师联名，去年3月防检举无牌姓洪的实习必须，交患者治疗就起，遂开始调查。案件是愈闹愈大，各方调查出营运长陈景宏的查囝伫咧波兰摕到学费，同款伫咧无摕到法定实习医师的资格证前，到联名旗下诊所非法看诊，佮敢若用大号甲患者洗喙齿。聘请13名密医。没有。对请迄无牌医师是无申请到底，ABC 联名嘛发出声明，强调旗下真侪间诊所拢是17岁第2期体育医师毕业后一般医学训练的合格机构。不过配合调查，对法令有记录的海外医师实习，就全部暂停，全力配合司法的调查。即马针对高层高校非法实习医师，将近约20岁涉案人员，会继续跟调查。Hello， 我是易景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